明天只剩下一天，明天我们就回家了。那，我不能说你们很辛苦了，但是看起来你们也蛮尽责的。所以今天晚上好好吃一顿，不要再工作了。至于你们很有兴趣的那个问题，那个是捕风捉影。我今天中午呢是跟交流协会的大乔会长吃饭，所以千万不要再去捕风捉影了。那主席知道他有去吗？知道暧昧有？我不知道，我是听那个日媒在问我才是一头雾水啊。没有电梯打开刚好。这个太那个戏剧化了。我们吃完饭门打开的时候，大家都知道里面有什么人嘛，不是吗？这样可以了吗？好，那就可以安心吃饭，不用再发稿了。好，我再做一个很重要的宣布给你们听好了，我现在正在选总统。